我要带着 Jaden 去看 J 的演唱会啦！2021日游就开始了，对，走。走了。到巴黎啦！哇，这里好冷哦。和巴塞罗那完全是两个温度。我们这次轻装上阵，就两个小背包，所以不用担心喽。手牵手，大步走。手牵手，一步两步。哇，我们主播现在好强大哦。哪里都有好多中文。哦，外面好冷啊！开门走了，你先上。哎呀，你这么棒啊！在酒店啦，这地方找的还真不错，精致的小路，不过两个人就 OK 了。我们要继续吃饭喽，吃完饭去看演唱会。耶！演唱会是8点开始，我们6点半到了，然后这个队已经排到，已经这么长的队了。火哥就是火。